挑战荒野钓鱼求生30天，与其他3位钓鱼佬共同竞争10万大奖。今天已经是第8天了，各位大哥。昨天我们又钓获了一条7斤4两、接近8斤的草鱼。目前我的排名是以27.4斤的鱼货来到了第3位。这8天以来发挥还算比较稳定，也就空军了1天。但是与我们第1名的户外阿甘相差了接近20多斤的鱼货，他已经是以56.3斤的鱼货稳稳地站在了第1位，这怎么得行？我们一定要加油努力，才能超越他，你说是吗，各位大哥？这几天住在这个手刮棚里面，这个手痛得不得了啊！不知道是睡觉的时候压到了还是怎么办，这个往上一提，痛得不行啊，各位大哥！哎呀，这要是上一条大草鱼的话，我可怎么办呢？不知道是湿气太重了还是怎么办，这上面露水好重呢。哎，今天我们先不吃东西啊，直接上钓位。子英，走了。好了，各位大哥，首先来到我们昨天上草鱼这个回湾，这里面比较安静，说话尽量小一点。嘘，鱼竿还是用这根7.2米的3号的通线，搞里头。我以为是挂底了，各位大哥，我都没有录，原来上了一条小鲤鱼。哎呀，这么一点点大的，你看，哎呀，还好是有效鱼。哎，我都准备放弃的了，你看现在都大中午了，一条小鲤鱼都不算是钓上来的，你看，应该有个1斤呢，吓唬。好了，各位大哥，上半场就结束了，收获了一条鲤鱼宝宝，这会儿我们就回去做饭了，下午我们再来钓，争取钓一条鲤鱼妈妈，好吧，各位大哥，走。哎呀，我肚子好饿啊！好了，各位大哥，所有的物资都在这里了。与其吃的不饱不饿，还不如吃撑一点。今天我们把它全部都吃完，昨天没吃完的罐头，一个鸡蛋，搞里头，面条全部都搞里头。鸡蛋面拌老干妈，吃完这里我将一无所有。今天钓不到鱼，明天就要挨饿了。各位大哥，来吧，先吃了再说。来，这面条我觉得挺好吃的。各位大哥，黄桃罐头，好满足啊！哎呀，刚吃完面条，我看见我的杆子好像倒下去了，你看，怎么是这样的？风刮的吗？过去看一下看。来，杆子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应该有鱼吧？有没有鱼啊？来吧！哦，哎，还真有一条鱼，各位大哥，还真有一条鱼啊，但是不大呀，好像。哎，什么鱼啊？哦，一条小扁鱼。小扁鱼，捡一条鱼，各位大哥，进来吧。好歹也是一条有效鱼，这条扁鱼应该有个1斤呢。先下户了，进去吧。一过来就能捡一条鱼，或许是一个好的开始。来，我们轻轻的搞里头。
一天就来了1口，刚刚一个黑漂没打到。屁股坐在钓位上一整天，就收获了一个鲤鱼宝宝，然后一条小鳊鱼，加起来应该有1斤了啊！明天可以换2个蛋，非常不错，各位大哥。那么现在我们就补点窝子，回庇护所好好的考虑一下，好好的策划一下明天该如何应对啊！是不是要调整一下作息时间呢，各位大哥？好了，各位大哥，现在我们就回到了庇护所，刚刚盘点了一下物资，就剩这一点老干妈了。明天钓不到鱼，这个老玉米就可以派上用场了。还好我提前泡了2天，这一次吃的话应该不会消化不良了吧？你看粒粒饱满，有一点点收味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早一点休息，明天继续加油努力。睡觉。